至心精进，何怨不得。望有缘看到这个视频的朋友都能随喜订阅人间修行路频道，点赞并转发本视频，让更多的有缘人加入修行的队伍，就是成就不可思议的法布施功德。二十，是自在王佛，知其高明，志愿深广，即为法藏比丘而说经言，譬如大海，一人斗量，经历结束，尚可穷底，得其妙宝。人有至心精进，求道不止，会当克果，何怨不得。因为他一再的请求，所以是自在王就跟他说法了。这以下是真正告诉他怎么样修行，就像大海似的，大海又深又广，一个人拿个斗去想把大海水量一量，想达到他的海底，经历无穷无尽的结束，经历结束尚可穷底，还可以达到海底，得到海底那些宝贝，得其妙宝。人发愿要想成就什么，那就靠至心精进。注意，至心要精诚，至心一处，无事不办。我们儒教讲要至诚恳切之后，金石未开，就是这个含义。如果你求道不止的话，修道人求道不止的话，一定能会得到果证。克是克证的意思，一定能得证。何怨不得，你有的愿一定都能圆满。我们现在有人从生下来之后，一记事了，乃至在学校读书的时候，谁不想富贵？人人都想富贵吗？至心地来求富贵，达到达不到呢？达得到的不是现生。你要求富贵，你得找到得到富贵的路子。你求的路子不对，你所做的不对，那就不可能得到。你锯下树来，在树里头去找鱼，不可能。缘木求鱼是不可得的，因为你那路子不对。你想富贵，你做不富贵的事，那怎么能富贵得了？这是不行的。你想要成道，想了生死，你对这个世间上的事一点也放不下，什么也看不破，什么也放不下，你怎么能得到自在呢？你看不破，放不下，你不但得不到自在，你自己还给你增加好多枷锁，束缚得更深了。但是必须路子法门的对，所以第一个要有至心。